写的是对的。Hi, good morning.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第三组的字。平淡。哎，那你要说什么？请说。Good morning.嗯，李朗，请说。对，奶奶 ，Good morning。什么？故事的主角是谁？发生在什么地方？好，我们来继续。猪猪姐姐在写功课。嗯，有。故事的主角是谁？嘉哥，我再回答个问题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三组。对吗？稻跟柴。来，稻跟柴的结构又跟上面不一样了哈。好，棚跟好是左右均分，深跟喜左窄右宽，稻把它写出来，左宽右窄。Morning， 妈妈，什么是左宽右窄？自己。那后来呢？为了纪念他，就有很多的习俗，对不对？哈，比如说，哎。划龙舟就是为了找他的尸体，包粽子，粽子就是丢到水里，让鱼虾不要吃去的尸体。然后慢慢演。你在干嘛？干什么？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 ？That's my tummy. That's my tummy. That's my tummy.你干嘛？你干嘛？真可爱。你干嘛？嗯 ，OK。你在干嘛？背后领。好了，过来，平淡，那你过来，啊，猪猪过来睡觉，你过来，好，你过来吃，嗯嗯。Oh, good job. Cannot be with mommy. Why?You should give a shit about something. I'm not here to keep the crew.
made that very clear. Come on.